差唔多，你 ready 好未 ？ready 好晒㗎啦。嚟飲翻啖。做咩啫？你哋啤住晒。得啦，我哋出發。志哥，我哋嚟呢度做咩啊？行咗入人哋蘋果嘅地頭咯。阿宇喺入去之前仲差一樣嘢。喂，做乜柒啊你？笑下啦，阿宇，今日你做老襯。嘅，人哋蘋果生態封閉到死，我點插入去啊？噓，阿宇你聽住，趁住佢哋仲未出摺疊屏，我哋仲有機會啊！連接蘋果標同蘋果耳機嘅技能，我哋已經幫你操 fit 晒，遠程操控咩都得。等你同蘋果結咗婚，蘋果嘅所有設備你都可以群操晒。黐線，我群操你做咩啊？聽住，錯過今個機會，等你出咗自己嘅摺疊屏，我哋連渣都撈唔到啊！你自己諗清楚啊！總之，等你兩個結咗婚搞好門，佢有咩電話消息都同你部同步得一清二楚，佢成個蘋果生態都掌握晒，到時你真係實際嘅話事人。Cool。科技有温度，吐槽有风度，这平衡贵处。这里是主观独立不用方的黑丝科技，我是丝姐猪猪。安卓品牌争先恐后强兼容苹果，为的是搞生态融合，给双十党谋福利，还是想暗搓搓让用户无痛换机，挖苹果墙角？今天我们就来审判一下这台大折叠破壁机 vivo X Fold 5，看看它在软件上为生态兼容搞的一系列花样，到底是为了加入这个家，还是拆散这个家？在没有任何苹果产品的情况下，单纯作为一台安卓大折叠，又值不值得入手呢？大折叠这才发展没几年，就失去了当砖头防身的功能了。刷新大折叠最轻记录的是玻纤材质的态度，而我手上这款玻璃后盖的明白会重几克，但也比上一代更薄了。这瘦身计划，充电口成为最大受害者。后置镜头 Deco 是强迫症喜闻乐见的对称设计，侧边3段式静音键进化成了实体快捷按键。就是这设置界面 ，vivo 为了让苹果用户无痛换机，真的是煞费苦心。前面对标 iPhone。回到机身部分，无极开合，悬停平稳的。比较离谱的是，这一次 vivo X Fold 5防水级别去到了 IPX9+，防尘也去到了 IP5X， 折叠屏防水防尘，你细品。一个字，绝。虽然我基本都是盒盖放，但这些天下来看内屏折痕还是挺不明显的，内外屏观感比较一致。我们这台16G 内存版本的内屏用的是三星1.7。当然，我们国产的京东方屏也很优秀，所以这方面问题不大。实测内外屏全屏白底，手动亮度和激发亮度都很能打，在户外真的没压力。那满分10分，你会给 vivo X Fold 5的外观打多少分呢？在性能方面，搭载的是上代旗舰处理器骁龙8 Gen 3，跟上代标准版一个策略。看性能狗实测数据，崩铁半小时，平均帧率32.2帧，功耗5.32瓦。玩的过程中，温度还是升的挺快的，碰到温度墙就会把功耗压到5瓦左右，帧数也就下降了。握持方面，48度其实还能接受，不过均热不太到位。从内屏热成像能看出有个小小的导热贴，把热量传递到另一面，但仍然出现了局部高温点。原神须弥城跑图半小时，平均帧率33帧，和玩崩铁的情况差不多，升温快，有锁帧。当然，这也不意味着骁龙8 Gen 3在日常运行不够用，毕竟使用其他 APP 的时候还是很流畅的。只是拍照或者连续打开多个应用的时候，摄像头那边会有些许发热。配合16G 内存，20个常用应用后台保留测试3轮下来都是全活的。占未来的能力肯定没有最新旗舰处理器那么优秀，日常使用还是稳的。续航方面
vivo X4 5让大折叠成功迈进6000毫安时大关。内屏的常规3小时续航测试共耗电52%，和同处理器搭载5700毫安时电池的 X4 3 Pro 对比是有进步的。80瓦有线充，从0到满血复活需要46分钟。这一代新增40瓦无线充，各位有车有大折叠的绅士，充电更加优雅了。系统方面，今天想讲讲破壁机那点事儿。现在不少品牌都企图强兼容苹果，尤其是 OV 兄弟。唉，再这样精准渗透，iPhone 在苹果生态兼容比赛里只能得第3名了。毕竟 X4 5已经进化到远程控制 Mac 或者当 Mac 的拓展屏了 ，iCloud 也是说看就看。不过第3名就第3名吧，至少你目前想要在 vivo X4 5上用苹果表，还是得先过 iPhone 这一关。激活后再通过健康互联配对连接，才能在手表上同时接收 iPhone 和 X4 5的消息。我觉得 X4 5可怕就可怕在，就算你没有其他苹果生态产品，只有一台 iPhone， 在跟它双持的过程中，也能轻易被取悦到。以前2台手机互联上了，可能只是传输照片之类的比较方便，现在是互联上之后，你的来电、消息能在2台机上流转或者同步提醒，你拿起哪台用哪台就行，东西也不用传来传去。尤其是验证码这玩意 ，iPhone 上手机卡收的码在 X4 5能直接粘贴，真的能给到我破壁的感觉。微信也是在折叠屏上用平板端登录 ，iPhone 上的微信也不会被挤下来，随便拿起哪台都能回复，而且给好友发长截图就更方便了。果粉都懂 ，iPhone 的常驻槽点除了长截图，还有信号问题。现在互联之后，直接点一下就能连上 vivo X4 5的热点，比打开 WiFi 设置扫码连接还要快。到这儿大家应该发现了吧？vivo X4 5相当于瞄准了 iPhone 用户的痛点来打。现在说是双持用户的福音，等双持用户从尝试到习惯 Orin OS 的好，保不准哪一天就跳到蓝厂去了。那对于不是苹果用户的绅士来说 ，X4 5作为一台折叠屏，值不值得入手呢？目前来看 ，X4 5在效率方面对比普通直板手机还是有一定优势。比如对折一下自动分屏，内滑打开工作台，成为时间管理大师，挂着的软件基本都是实时运行。这一下谁再说在打机、在看剧没空回我消息的，我真的会翻脸哈。至于娱乐 ，X4 5搭载的是放在同色的立体双扬，布局还是合理的。我们来听听外放效果。在影像方面 ，vivo X4 5搭载后置5000万像素主长广3摄，模组凸起会比 Ultra 小一些。主摄这边是 f1.57大光圈的 IMX921，因为折叠屏的厚度非常薄，摄像头模组不宜做太厚，1.5分之1英寸的这个底属于情理之中。超广角是 JN1 f2.05光圈算大了，等效15毫米也比较广。今年部分旗舰机的超广角略有缩水。衬托之下，硬件已经过关。潜望长焦这边用上了1/2英寸的 IMX882，这款传感器的优势是对焦和暗光能力，不过解析力对比 X4 3 Pro 的 OV64B 可能会差点意思。总的来说，硬件水平比上代的 X4 3好，但略逊于 X4 3 Pro。成像方面 ，vivo X4 5的直出依然华丽，十分讨喜，发朋友圈片赞很不错。不过有时候想换回蔡司自然模式，清淡一些。超广角和长焦在原生焦段的解析力不错，长焦镜头支持微距拍摄，焦外也不是纯正方形，比较全能。到了晚上，只要有点光，夜景就没什么压力。比较难得的是，在暗光场景里，超广角和潜望长焦也能拍出比较明亮的画面。长焦的星芒也有优化设计。人像方面，对肤色和脸部光影的修饰观感很好，不同色彩风格也能适应更多场景需求。说完优点，接下来说说在使用过程中遇到的小问题。首先是对焦需要优化一下，长焦在某些情况下
下可能会自动对到背景那边去。长焦数码裁切到10倍的时候，画面的油画感已经出来了，这点后续的 AI 算法优化应该就能解决。幸好不放大看的时候啊，画面观感还不错。当前版本相机习惯压低快门速度，光线不足的话，拍运动物体的定格能力会稍差，希望后续能优化改进吧。总体来说 ，vivo F5 的拍照能力虽然不如超大杯 Ultra， 但大部分情况下也能满足使用需求。相机的光学部分是堆料才能出效果的硬件，而折叠屏手机的空间要求很严苛。vivo X4 5已经达成好用够用的预期，这就够了。旗舰折叠屏本身因为屏幕、铰链等硬件成本比较高，为了降低采购成本，用比较成熟的上代旗舰处理器算是个相对折中的方案，有利于控制定价来提升市场竞争力。现在 X4 5明显就是想用够用的性能，再配合大电池，突出续航优势以及一定的防水能力，主打满足注重实用性的用户。而且折叠屏用户和喜欢打重度负载游戏的用户重合度比较低。割舍对极致性能的追求，对空间有限的折叠屏来说还挺合理的。喜欢打机，出门左转找 iQOO 会更爽。当然，现在和 X4 5绑定更深的话题，应该是对苹果生态的兼容又达到了新的高度。采访了一下身边用苹果的朋友啊，对这些功能心动的不在少数，就是价格让人还想再观望一下。老实说 ，vivo 这招还真挺绝的。现在互联网这环境，苹果用户和安卓用户之间的隔阂其实不浅。大家都站在自己的立场，硬要跟苹果用户说国产安卓有多好有多好，用惯了苹果的用户啊，也没办法立刻有个印象的转变。vivo 现在的做法就是，我不强行要求你认同我，但有些功能可以提升你使用 iPhone 的体验，你要不先双持一下试试？跟超市里让你试吃的销售阿姨或者买护肤品送小样是差不多的套路，直接按头安利你会抗拒，那要是先试试呢？生态的兼容降低了2个品牌之间要跨越的门槛，等你上手了，觉得用惯了 iOS 来用 Orange OS 也没什么难度，再进一步，说不定就会觉得，哎，不对呀，怎么这 Orange OS 好像比 iOS 好用？蓝厂的机子功能怎么比我 iPhone 还多？要不将主力机换成蓝厂的试试吧？拥抱苹果生态成为国产安卓手机厂商的共识，无非就是想在国产安卓崛起、苹果光环衰退的这个窗口期争夺高端用户。互相拉踩、扯头花已经是过时的做法，现在讲究以和为贵，所以更高级的战略就是直接加入，为处于苹果生态的用户打开个豁口，降低用户转变成本。果然，生意还是我们会做。至于选购建议，有绅士可能会在同处理器，而且价格相差不远的 X4 5和上代 X4 3 Pro 之间纠结。两机对比 ，X4 3 Pro 的主摄会更强些，有超声波指纹，充电速度也更快。扬声器会更强 ，X4 5的优势是更薄、防水能力和续航更好，对苹果生态的兼容性也更出色。虽然侧边指纹看起来确实没有超声波指纹高级，但其实不管是展开还是合起来用都比较顺手。如果你是 X4 3 Pro 用户，我认为没必要上 X4 5。但如果你只是想尝试大折叠，或者是苹果、安卓双持用户，我觉得 X4 5还是很值得考虑的。好了，本期 vivo X4 5的测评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和弹幕留言讨论。卑微私姐在线求点赞、求关注、求转发，谢谢各位绅士能看到最后，我们下期再见。